隆的八斗子渔港，现在要去爬忘忧谷步道了。我们其实本来要去的是南子令步道新北的，结果人爆多，根本不能去。所以大家如果假日要去，建议不要，因为你们现在去警察不让你们停车。从台北车站出发到最近爆红的新北鼻头角南子令的步道，大约50分钟。那到基隆忘忧谷步道也只要50分钟。去步道前的话，停在这边，他厕所在前面，你们可以先去那边上。对，我刚想拍照。忘忧谷步道有两个出入口，我们从油库入口进入，车子可以免费停在渔港一街的路边。另外一个入口六五高地人比较多，车位也比较少。那记得沿途没有厕所，要先在福林宫上哟。忘忧谷步道全长1.7公里，需原路折返。我们今天只走精华的800公尺，短短40分钟就给你峭壁小岛、渔港、海湾、夕阳。这边的小山坡上呢，可以看到刚刚的八斗子渔港，还有我们刚刚停车的油库。那上车啊！我们先往最高的观景台走。最高观景台在哪？它这里有两条路，一条是有阶梯，一条是沿岸的。沿岸那边。这里面外面那一条。啊，好啊。看到龟山岛了，你可以看到龟山岛。给跟我们一样来自外地的朋友，这座岛不是龟山岛，是基隆屿。海石平台，那很多人在钓鱼，超多人，停下去了。应该是从渔港那边吧。在这里记得多看几眼岩壁、海石平台，感受一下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最开始的海石壁经过海浪强风侵蚀后，慢慢变成海石凹壁，海石凹壁再继续被海浪强风侵蚀越来越深，最后上方的岩壁崩塌就成为了大家看到的海石平台。那在这里三个过程都是看得到的进行式。 baby， 你看那边那个很像，有点像溶洞弯角的地方，那个岩壁的。那他们在放风筝的。哪里？这边啊。这边来的是那个碉堡，不知道怎么去的。哦，这边看看也蛮美的。我们现在先去碉堡好了。碉堡上面看景也蛮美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上面好凉，我刚才下面超级闷，上面完全没有遮蔽物，超凉。我们前往最高点的观景台。这个步道其实真的蛮轻松的感觉。超短。你走，你先往前走。在海平线上的基隆屿，岛的周围朦朦胧胧，好像飘着仙气。随着空拍机缓缓飞出，我突然明白为什么人类向往飞行。天空的视角真的不得了。忘忧谷步道也不愧是基隆第一名的步道，短短的800公尺，看到了峭壁、海湾、渔港、城镇、夕阳、小岛。来到这里，真的能让你暂时忘却那些该死的烦恼。出发！哇，我觉得这样子很棒的。
什么这个超神奇的这个吊牌，不是啊，指标两边都是忘忧谷，到底是哪边？我们先从那边看看好了。走吧，我们走边都可以。哦，开始走楼梯了，这还没有算。还好，哎，你看那边夕阳在那里。夕阳，嗯，真的，哇，还蛮美的。非常建议下午四五点时过来，顺道看看夕阳。金黄色的阳光映照在渔港、大桥、海面、小岛上，不太会聊天的情侣很适合来这里，因为美景会帮你说话。停在这里。忘忧谷在这边吧。请去忘忧谷。很多楼梯哦，天啊 ，Go Go Go！ 这里就是六高地，另外一个停车场。还有什么讲那么喘？你知道吗？我自己也很喘，一鼓作气往上爬。我刚刚数，你知道它有几个阶梯吗？什么叫有数？真的啦，350个。你等下可以去检查。六高地的停车场是要收费的哦。哦，天色已经暗了，对不对？今天会不会很累？其实还好哎。我们现在就是刚刚从忘忧谷步道的另外一头八斗子渔港的路口走来，它的另外一个出口就是六五高地这里。你们也可以从这边出发，但是因为都还是要原路折返，所以就其实都可以看你们。那我们待会就要原路折返了。那今天就到这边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咻。喜欢我们的朋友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和按下小铃铛，还有追踪 FB 跟 IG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